消肿的。谢谢。李教授，宁夫人，对不起。你还有8分钟。我们是北京一家科技公司的，希望能做一个根据个人体质来搭配1日3餐的软件。您在营养学方面是当之无愧的专家，所以我们公司希望能聘请您来做我们的顾问。没兴趣。这个项目是我提出来的，我真的构思了很久。因为我有个朋友，他从小一个人生活，他为了方便，每天拿3明治代替1日3餐，我真的很心疼他。我相信您肯定能明白我的感觉，因为只有真正爱您的人、关心您的人，才会担心您每天吃没吃饭，有没有吃好。所以我真的很希望他能吃好他的1日3餐，吃得有营养，吃得健康。可我相信大多数人跟我一样，懂得并不多，所以真的希望您能来帮帮我们。你的时间到了。谢谢您的药膏。白来了，去了老头。你是怎么跟他说的？没怎么说。我还会再回来的。来了，来了，怎么是你啊？我饿了，你给我弄点吃的。嘿，陈友美，你把我当成什么了？你们家菲佣啊？我想吃小龙虾，想吃自己买去，外边多得很。我不想一个人吃。看什么看呀？没看过美女吃虾啊？你说你连虾都不会剥，你还能干点什么呀？我大提琴10级，空手道5段，芭蕾舞我是全国冠军。你能耐？好吃吗？就那样吧。不会吃的人别玷污小龙虾的亡魂，看着我吃。不好意思，我忘了，你不爱吃虾啊？你看这个大哎，这香，想吃啊？想吃你早说呀！你不说我怎么知道呢？是不是？闻。哦，啊，姐，我错了。属狗的吧你这人？你知道吗？严墨带赵乔伊去找营养学教授了。我知道啊。还好意思说自己公私分明，我就不明白了，
赵乔伊哪一点值得让严墨喜欢呀？我们乔伊挺好的。我问你，如果是你，你会选我还是选赵乔伊？选你啊！因为我要是选了乔伊，默默会打死我的。唉，其实吧，他们俩属于一类人。我怎么没看出来啊？都特别的犟。你说这事儿他们干不成吧？他们还非得去试试。你就说这个提案，我们都不同意，都觉得不划算，对吧？但是他们非要去试试。就这样就把严墨给迷倒了？那倒也不是。怎么说呢？其实这个世界上面啊，99%的男人都会选择你的，但是严墨是那1%，不是因为你不够好，而是因为我们每一个人遇见真爱的几率，可能只有那1%。不过我相信，总会有一个人为了你放弃那99%，把你当做生命里的唯一，翻山越岭的来找你了。我才不信！你不信拉倒。反正我相信，我的公主啊，一定在未来等着我。你和严墨出差怎么样？进度条有没有更新？算有吧，但没有想象中的那种，就你说那种8个 GB 的文。跟你说了，不许再吃这些垃圾食品了，对宝宝不好。哎，孩子的事你跟妈说了吗？我才不要告诉他呢。这又不是小事儿，你跟他说一下嘛。他要移民这种大事也没跟我商量啊。这能一样吗？他毕竟是孩子的外婆，是你最亲的人啊。再说吧。哦，对了，你马上到第1个产检日了，你千万记得去啊。宝贝儿，你真好，你才是我这世上最亲的人。少恶心我，不跟你说，干大事。